台北车站是台湾首都的交通核心，也是全台湾最大的输送量车站。没有想到25号晚上大概5点多的时候，在北车的 M8出口，突然有民众闻到刺鼻的气味，一股难闻的味道扑鼻而来，有几名高中生被呛到无法说话，甚至一直咳嗽。民众就在网络上写下说，当时整个喉咙都呛辣辣的，疯狂打喷嚏，持续大概有10分钟这么久，完全不知道自己到底吸入了什么，相当可怕。也有民众指出，不是只有 M8出口有奇怪的味道，在绿线的中山站一样有这个难闻的味道，旁边的人一样不停的咳嗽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没有人知道。台北捷运警察获报之后，紧急调阅监视器了解，发现是一名男子拿着辣椒水在捷运站里不断的喷洒。捷运的警察目前已经掌握到该名男子的身份，循线追查中。